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一起闯世界，嘿嘿嘿嘿，嘻嘻哈哈闯我的天下，小小火车什么都不怕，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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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ogether， 喜气洋洋是我的家，充满着非一般的力量，心中闪着太阳的亮光，快乐在天与地中飞翔，我们努力追寻着梦想，有着正直热情的伙伴，越过艰辛低谷和高山，尽管遇上风雨和困难，我们坚毅的心都一样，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看见美丽美好明天，拥有勇气勇敢不变，我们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一起闯世界。宝宝保姆，今晚我们住酒店。可以玩了。嗯，小羊离开火车了，终于等到这个好机会了。我终于找到你了，跟我走吧。别抓我呀，我没做坏事啊，我拿种子的大好机会啊。小朋友，我帮你找到你爸爸了。爸爸，找到爸爸了。小灰灰，家里发生什么事了？爸爸，我想打羽毛球，没人陪我玩。你可以叫你妈妈陪你玩吗？妈妈叫我找爸爸。爸爸，我想睡觉。爸爸，妈妈，爸爸，我想听故事。从前有只狼，它一直想捉羊，它捉呀捉呀。好搞笑的狼！爸爸，我不困了，快陪我继续玩，继续玩。一直陪小灰灰都没时间去捉羊了啊！欢迎来到托管所，这里是小孩子的天堂。小灰灰，这里有很多的小朋友陪你玩呢。啊，好棒啊！我儿子就交给你们照顾了。你放心吧，我们会好好照顾好小灰灰的。小羊，我要来捉你们了。咦，小灰灰呢？不是说给我找保姆吗？保姆呢？那些来应聘的保姆不太够资格呀，连我都比不上，怎么能放心让他们来照顾您呢？那你也没时间照顾我呀。我不管，今天一定要找到一个保姆。你们在玩什么游戏？哇，好可爱呀，就选他了。选我做什么？选你做保姆呀。好像很好玩的样子，我要玩，好，从今天
年级，你就是我的保姆了。戒奶很久了，我要吃蜂蜜丸子。蜂蜜和丸子，我懂了，我现在就去做。我果然没有选错保姆，这道菜可不容易做呢。蜂蜜丸子首先必须用最新鲜花粉捏制，然后用最全的蜂蜜，这样才能做出味道纯正的蜂蜜丸子。蜂蜜丸子做好了。公主，快来试试我做的丸子。我的种子，我的羊，找到你们了。哎呦，有蜜蜂投诉你乱吃他们的蜂蜜。哎呀，身上的灰尘吧。小灰灰，以后你要学会照顾自己和照顾别人呢。谢谢，这边请。好，抓到一只羊，其他的羊就不远了。客人想按哪里？先按手吧。好的。
还是先按脖子吧。好。还是先按背吧。等一下，你到底是按还是不按呢？我习惯用自己的独门方法按摩，我先教你吧。准备好了吗？首先力度要轻柔。想象你在揉一块面团，揉啊揉，啊，真的好舒服啊！学会了吧？到你帮我按摩了。哦，哎呀，阿姐，好冷啊！刚才什么声音？再睡一会儿吧。哎，对了，痒了。爸爸去哪儿了？爸爸最会照顾我生病的人了，每次我发烧。小灰灰，你真是个好保姆。你应该谢谢我爸爸，这些都是他教我的。不过你不再是我的保姆了。啊？为什么呀？因为你要做我的好朋友。朋友？嗯。啊！我要快点告诉爸爸。别想跑。灰太狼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这次不会再让你们跑掉了，天狼。爸爸，我交到新朋友了。儿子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原来爸爸平时照顾我这么辛苦，现在由我来照顾你。乖儿子，你懂事了。那不是小羊哥哥他们吗？别管了。你不是想玩羽毛球吗？爸爸陪你打羽毛球吧。好。你看我就是一只羊，心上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是三月蓝裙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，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悲伤，这三魂晒着三的气的永远不会自丧，在三月天气拥有家人大笑的力量，虽然我只是羊，我只是羊，啦啦啦啦。